等一下，我们来介绍前骨穴，在这个手掌这一边出来，这个位置，前骨穴，它可以治疗呢头痛、耳鸣、耳聋、咳嗽。那如果嘞这个另外一个手脚、手指麻木的话也是可以治疗，在这边，然后另外一边对着外面这边。如果你不确定在哪里的话，按住它，这整条都跟它刮一下。